颜色音符教学网。大家好，这一次我们还是接着来说 Cubase 它的这个顶部的这些按钮功能。这一次该来说这一个走带控制器。首先它的第一个按钮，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边的这个播放指针，将它放到第5小节。如果说点一下之后，它会跑到最开始的地方，比如说放到第10小节，点一下之后，它会回到这一个最开始的地方。而这一个的话是跳到最后的一个，比如说这边点击一下，你看它会回到这个音频块的最后的地方。当然这个最后的地方并不代表你工程的最后1小节，它代表的是你工程里面所结束的最后这一个音频块结束的那一个位置。比如说这边如果说它的结束位置都在这儿的话，它就会跳到这个地方，点一下。如果说有一个音频块它的结束位置是在这个地方，那它就会跳到这个地方，再来点击一下，看，那这就是这一个回到最开始和回到最末尾的功能。然后第3个这边的这一个圆圈，它是循环功能。比如说我们在听这一段音频的时候，可能需要听第2小节和第3小节，一直循环的听这一段。那这个时候我们将这一个鼠标放在这一个第2小节开始的地方，点击一下，然后会有一个区域选择器，我们将它拉到第3小节。这个时候它会将2小节至3小节这个地方的音频块给进行覆盖。这个时候我们将这个给激活了之后，让它开始播放，它会一直循环的播放这一个2小节至3小节的这一个音频块。那如果我们将它取消，它将不会进行循环播放。它直接就播放过去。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走带控制器的停止功能。比如说我们进行播放了之后，点击它可以进行停止，再次播放，点击停止。然后这个后面这个的话就是它的播放按钮，当我们点击一次之后，它会从你这一个走带控制器开始的地方进行播放，点击一下。那如果说是在这个地方开始播放，然后最后这一个的话是录制按钮。当然这个录制按钮我们会在后面的这个录制章节再来详细的说它，所以说这边暂时先跳过。再往后面的一个工具栏上面的功能，我们可以看见这上面有许许多多的工具，它也是对我们的这一个音频块进行编辑的这一些工具。首先第一个选择工具，我们在这边点亮它之后，我们可以拉动这一个音频块，左右的去拉动它，比如这边。而选择第2个这个范围选择之后，我们点亮之后，可以在这边，你看鼠标它会变成这一种选择工具，然后在这边，你看第1个的时候它是一个箭头，可以拉动音频块，第2个的时候它会变成这种选择，我们在这个地方就可以对这个音频块进行这种选择。当你选择之后，音频块是会改变颜色的，比如说这边，你看选中之后。那如果这个时候你选中它之后，你可能需要对它进行编辑，比如说这个音频块你要对它进行抓取，那这个时候选中之后，你的鼠标再放到上面的时候，它会变成这一种手型，这个时候你拉动它，你看它就会被分离出来。然后你要恢复的话，
可以按住键盘上面的 Ctrl 加 Z， 和电脑的这个返回操作键是一样的 ，Ctrl 加 Z，Ctrl 加 Z 返回。但你也可以选中之后，比如这个移民块你是不需要的，选中之后直接按住键盘上面的 Delete， 将它给删除。然后要返回的话，同样 Ctrl 加 Z。在旁边这一个呢是剪刀工具，也就是分割你的音频块。比如选中之后，这个时候你的鼠标会变成一个剪刀，那你可以在这个地方，比如说要将它进行分离，然后你可以点击一下，它就分成了2个音频块。这个时候你再选择第一个选择工具，然后这个时候可以将它给拉开，或者说你将它给拉开之后，比如说再剪开一段，然后将这一个给放到中间，然后这样再凑成一段，这样的话你的音频块就可以自由的分割，然后改变它的顺序。恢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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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恢复。